太阳熄灭后的永冻世界，地表温度零下70摄氏度，暴风雪永不停歇，人类只能依靠地热能源苟活。我穿到这个极寒末日，激活了酒店系统，成为这片极寒大陆中唯一恒温25摄氏度的避难所。我在刀子一样的寒风中睁开眼，抬手看了看自己身上穿的防寒服，防寒服内置加热系统，可以保证人体在极低的温度下能够基本的行动能力。系统声音传来，宿主激活末日酒店系统，获得末日蓝星唯一的温泉旅馆控制权，宿主需要自行步行至温泉旅馆。我心中暗骂了一句狗系统，看了一眼导航，还有半个小时才能到达温泉旅馆，但是防寒服的电池好像剩余电量不多了。为了不在到达前冻死，我必须一刻不停地前进，还要防止冰兽的偷袭。天地一片白茫茫，根本分不清方向。我按照导航不断向温泉旅馆前进，中间杀了2只冰兽。冰兽是末日来临时军方地下研究所跑出来的转基因北极熊后代，能够隐藏在雪地荒原中，还能模仿人声，专门猎杀落单的人类。我一面扔掉1只冰兽的尸体，一面骂着不让我直接传到旅馆的狗系统继续前进。终于系统显示已到达，而此时防寒服的电量几乎耗尽，加热系统无法保持恒温。我逐渐感受到了冷意。到了旅馆门口，我又骂了一声狗系统害人不浅，因为这看上去是一座废弃的温泉度假村。我召唤出系统想要问个明白，这时我的面前出现了系统面板，主线任务点燃壁炉，奖励地热温泉池，恒温45摄氏度，警告室外温度零下68摄氏度，暴露超过90秒将导致肢体坏死。我此刻已经顾不上骂系统，赶紧抓起地上的一把生锈的斧子，用所剩不多的力气准备劈开大堂摆放的椅子当柴烧。这时候地下室突然传来钢架坍塌的巨响，一个浑身是血的女人从通风管跌出，她左肩的枪伤处凝结着诡异的蓝色冰晶，那是末日大陆的军队最高指挥中心所在地，钢铁城处决叛徒的特制弹头才有的特征。女人对我说，要么给她一间房，要么她现在引爆反应堆，让整座山给我们陪葬。女人举起右手的机械臂，握住我手中被劈开的一字腿，短路的外骨骼引起的火花点燃了干朽的木柴。我笑着说了声多谢，在女人诧异的眼神中将燃烧的木柴扔进壁炉。系统提示音欢快地响起，壁炉点燃，任务完成，获得奖励地热温泉池，当前水温45摄氏度。此时酒店内部的环境开始发生变化，地热系统开始运行。女人感受到环境的变化，惊奇地问，你是谁？为什么看上去能控制这？下一秒女人就倒在我的怀里。我感受到了酒店内部的温度正在肉眼可见的上升，叹口气把女人抱起来，想要找个房间把她先安放在床上。这时我眼前的面板出现了女人的资料，原来这个女人叫苏炳，钢铁城首席工程师，半个月前被钢铁城通缉罪名是窃取熔炉核心。这时系统任务再次出现，检测到 VIP 资质，隐藏任务激活，救治苏炳，特殊奖励声波围栏设计图，需完成救治。我在系统的指引下把苏炳抱到温泉池旁，帮他脱了衣服放进药浴池，然后自己也脱了防护服进了另一个池子，舒服的泡了个澡，不过没敢多泡。我要趁着苏炳醒来之前穿戴整齐，不然后果会很严重。过了几个小时，苏炳在温泉中睁开眼，他有一只眼睛是机械眼，闪着蓝光，在旅馆幽暗的灯光照射和蒸汽中看上去十分诡异。苏炳说了声谢谢，当着我的面起身裹上浴巾，帮我安排一个房间。我不好意思的别过头去，他却嗤笑着说，你脱都脱了，装什么不好意思？我更不好意思了，领着苏炳上楼挑房间。苏炳挑了一间感慨着末日世界还有如此舒服的温泉旅店。苏炳对我十分好奇，但是并没有问我，只是把自己的机械眼拿下来跟我说是冲抵房费。我接过机械眼，不知道触动了什么开关，机械眼释放出全息投影，展现了钢铁城的布防图。我也不知道这个值多少钱，不过系统面板再次出现 VIP 客户苏炳入住成功，获得声波围栏技术，安装时间30分钟。我获得了第一个住客，跟他说了声晚安，就去找自己住的地方。在3楼走廊的尽头有一间豪华套房，我来到华丽的大床前，四肢大张躺了下去，但是并不敢睡觉，因为我不确定这个温泉酒店是不是具有可靠的防御系统。如果冰兽来袭或者钢铁城的人找上门，不知道自己能不能应付。我想召唤出系统解答我的疑问，但是系统没有反应。骂系统已经成为我的习惯，没办法，我只好打气精神放哨，在旅店内部四处巡逻。也不知道过了多久，我逐渐感到困乏，突然一阵细小的声音传来，让我立刻警觉起来。这时候苏炳也带好机械臂走下楼和我站在一起。我感受到了冰兽的气息。苏炳活动了一下机械手臂，发现不是很灵敏，埋怨了一句为什么不帮我修机械臂。我没好气地回复道，不会修。苏炳说，你这个怪人倒是怎么存活到现在的？我没敢告诉他我是个穿越者，只说自己可能是失忆了吧，失忆了，醒来就在这里了。这时候系统弹出面板，面板显示冰兽群来袭，不过好消息是声波围栏能够阻拦冰兽攻击。这时候苏炳又掏出一只机械眼戴上，走到了门口，从窗子向外看。苏炳回头问我，这个旅店酒店有什么防御系统吗？只好点点头说有，但是内心的 OS 是，但是你不会用。但我不敢说，我怕死在冰兽嘴里之前，死在苏炳的外骨骼机械臂下。
冰兽群越来越近，爪子刮擦冰封地面的声音越来越大，我差点就对系统破口大骂。窗外传来冰兽的爪子刮擦地面的声音，越来越近，系统终于有反应了。系统弹出面板提示声波围栏已经开启，我手上出现了一只长得像老式收音机的东西。系统提醒我把频道调到 142.35 赫兹，就能够阻挡冰兽攻击。我在冰兽群到达旅馆的围墙外，最后一秒调好了声波频率，空气陷入诡异的安静。苏炳诧异地回头看我，气势汹汹的冰兽群就像被冻住了一样，然后开始一个一个在旅馆外直接碎成几块。声波围栏和冰熊形成了共振。苏炳看我的眼光带了几分赞赏，他说：“你这种声波武器非常棒。”我有些不好意思。击退一部冰兽，我再次感到困倦。我让苏炳负责放哨，我回到自己的套间，美美的睡了一觉。我睡醒后来到大厅，发现苏炳已经做好了饭，我也不客气，坐下就吃，还不忘夸赞一下苏炳的厨艺。苏炳怕连累我，提出再休息一晚，修好自己的外骨骼就走。这时外面有人敲响了大堂的门，系统也响起了提示音。主线任务：流浪者首领阿尔纳来访，任务奖励。冰兽驯兽笼。我上前打开门，流浪者首领身上围着冰兽的皮毛，手里拿着带血的驯兽鞭，牵着一只冰兽幼崽站在门口。阿尔纳感受到了旅馆内的温度，惊奇地看着我，在看到苏炳之后更加惊奇。我邀请阿尔纳坐下一起吃东西，阿尔纳掏出一把冰兽的牙齿放在桌子上坐下吃饭。系统提示音响起，面板显示接待流浪者首领阿尔纳成功，我获得了冰兽驯兽笼。系统提示我驯兽笼已经被放置在酒馆地下室。我向阿尔纳请教驯服冰兽的方法，阿尔纳和苏炳告诉我，冰兽的身上其实携带人的基因，最初跑出钢铁城的实验体也是被有意放出来的。我邀请阿尔纳在这里住几天，教我驯服冰兽的方法，并带他去地下室看了我的驯兽笼。阿尔纳看了驯兽笼，表示冰兽具有人质，需要从小驯养，刚好自己身边这一只幼崽可以送我，他可以在我这住几天传授方法。这时系统提示音再次响起，系统表示我完成了支线任务，新客人阿尔纳入住成功。我问系统有什么奖励，系统没有回应。阿尔纳表示驯服成功的冰兽能够帮助主人攻击同类，而且十分忠心，绝对不会背叛。我问阿尔纳哪里可以获得冰兽幼崽，阿尔纳回答我可以去冰兽的巢穴去偷。这时系统再次出现面板显示主线任务：偷取冰兽幼崽，任务奖励升级驯兽笼，升级声波围栏。阿尔纳从怀里掏出一个地图卷轴，上面标记了冰兽的巢穴位置，最近的一个距离旅馆200公里，以冰兽奔跑起来的速度也要4个小时才能到达。但天才工程师苏炳帮我们改造了2副简易外骨骼，然后我们能够以最高时速80公里的速度前进。我穿好外骨骼和防寒服，和阿尔纳一起出发了。苏炳留在旅店看家，我和阿尔纳打开酒店大门，走进暴风雪中。阿尔纳放下雪地滑板，两人各自站在滑板上。我启动外骨骼，借助外骨骼的动力，滑板快速前行，朝着冰兽巢穴外围的方向驶去，很快就消失在漫天暴风雪中。阿尔纳不愧是流浪者中最优秀的驯兽师，他操控滑雪板在雪地上滑行，竟然能和穿着外骨骼的我保持同样的速度。最近的冰兽巢穴在100公里以外，我只带了一块备用电池，我们需要一击即中，用最快的速度折返中间，还要提防冰兽的偷袭。途中路过一处废弃的流浪者营地，营地一片狼藉，散落着破旧的衣物工具，还有一些冻僵的流浪者尸体和冰兽残骸，十分凄惨。阿尔纳语气有些沉重地对我介绍说，这里是你们流浪者的一个临时营地，3个月前被钢铁城放出的冰兽群袭击了，几十名流浪者只有你和少数人侥幸逃生。这些冰兽都是被钢铁城操控的，他们原本可以和你们和平共处，却被改造成了屠杀流浪者的工具。路上天气忽然变差，风雪忽然加大，视线也受到了影响，隔着防护服依旧能感受到凛冽的寒风。我们很快来到了一个冰兽的巢穴，我和阿尔纳抵达冰兽巢穴外围的幼崽栖息地，一处被封的冰洞区。阿尔纳说，此处会有少量成年冰兽看守，一般视为雌性冰兽，守护幼崽，战力略弱于之前围攻酒店的冰兽。我们2人尽量悄悄靠近冰洞，隐约看到3只冰兽幼崽正在睡觉，偶尔发出轻微的嘤鸣声，旁边有2只成年雌性冰兽看守。阿尔纳表示，我会去引开成年冰兽，你自己进去偷幼崽。我想着自己有外骨骼的助力，而阿尔纳比较熟悉冰兽习性，建议2人交换，我去引开冰兽，你去偷孩子。阿尔纳同意，不过计划不如变化快，我一脚踩碎了一块碎冰，引起冰兽的警觉。我马上站出来吸引冰兽注意，2只冰兽朝我扑过来，我启动外骨骼以抖手为主，为阿尔纳争取时间。很快阿尔纳得手，2人合力消灭了2只冰兽。阿尔纳本来想要拆解2只冰兽，也制止了阿尔纳，因为这是冰兽的巢穴，不宜久留。我们迅速离开，我和阿尔纳回到酒店，把冰兽幼崽放进地下室的笼子。阿尔纳简单向2人介绍了幼崽的一些抚养技巧，并提出如果苏炳有办法
可以调整一下声波围栏的波频，因为幼崽会发出一个特殊的声波，能够与成年冰兽建立联系，而人类听不到。苏炳表示，已经着手在实验一些简易版的声波装置，便于作为攻击和捕获冰兽的武器，可以放一只在地下室干扰幼崽的声波。这时系统提示音响起，捕获冰兽幼崽成功，解锁酒店工具间。我松了一口气，对苏炳说想休息一下。阿尔纳看出我的疲惫，说让我去休息，他和苏炳负责旅店防守。阿尔纳表示，最近应当会在旅店住一阵子，帮助你驯化冰兽。这3只幼崽和驯化辅导就作为我的旅费。我已经困得睁不开眼，表示同意。系统提示音再次响起，旅客阿尔纳入住成功，声波围栏升级，2级声波围栏开启主动触发以及预警功能。我强撑着点了领取，下一秒就得昏睡过去。我醒来时，发现自己睡在客厅的沙发上。苏炳走过来，拿给我一只小型声波装置，这个可以装在防护服上。抱歉，在你睡着的时候使用了你的工具间。我摸摸头，回想起来，工具间是捕获冰兽幼崽的系统奖励，点点头说：“谢谢工具间，你随便用。”阿尔纳则裹着厚实的防寒披风，指尖摩挲着一枚旧金属牌，神色凝重。关于冰兽，瓦尔纳有一些故事，你要听吗？当然。冰兽并不是末日进化出来的怪物，而是钢铁城里军方研究所的失败品，北极熊和人类的基因混合产物，被刻意改造出耐寒嗜杀的本性，最初被有意放出，目的就是削减过剩的人类数量。所谓的末日不过是人为操控的筛选。关于研究他们的终极目的是军方最高机密。有几种猜测，一种是用来作为人为的意外风险源，用来消灭流浪的人类。这样钢铁城就不用处于人道主义接收这些流浪者。一方面，他们可能是被作为一种武器所研发和驯化。目前能知道的是，当前大陆上流浪的冰兽是实验的失败品，但是为什么是失败品，如今仍然不得而知。钢铁城似乎有见不得光的秘密，到现在为止，我的2个租客好像都和钢铁城有关，且和他们不太合得来。我点点头表示知道了。驯兽人是不是一直在致力于寻找冰兽的秘密？阿尔纳点头。流浪者一族中很多人是钢铁城的逃犯，他们各自怀揣着秘密，也希望从冰兽身上找到答案。冰兽幼崽从小驯养的话，能够成为人类的帮手吗？阿尔内笑笑说，你可以试试，不是不可能。不过冰兽之间似乎有某种纽带，幼崽即使被人类抚养长大，跟人类非常亲近，成年后只要遇到另外的成年冰兽，立刻就会变成仇视人类的性格。所以你们驯化冰兽的实验至今都没有成功。我叹口气，系统为什么这么安静？就弹出了提示，主线任务：废弃医疗站探险，任务奖励：解锁旅店药房。我问阿尔奈和苏炳，这附近还有什么废弃设施没有？比如医院什么的。我觉得你这里少一些药材。有，80公里外有个废弃的医疗站，他就是在那里给自己做了简单的治疗，才能活着来到温泉旅店。我点点头，你们俩去休息一下，然后找个人去医疗站探险。我休息过了，苏炳的伤还没有好，我可以陪你去。我刚好把声波围栏再做个维护，你们拿上我刚刚改造的小型声波装置。我们穿戴好再次出发。门外暴风雪稍有停歇，我已经穿戴好防护服，外骨骼调试完毕。阿尔纳依旧是一身兽皮，把自己打扮得像个冰兽。苏炳将改进后的小型声波装置分别装在我们2人身上。我打开电子地图，和阿尔纳前往废弃医疗站。苏炳要我们尽量加快速度，争取在天黑前完成探查，顺利返回酒店。因为地下室的幼崽还需要有人照看，而且万一还有冰兽趁机袭击。声波围栏虽然已经升级，却也不能掉以轻心。路上偶尔能看到零星的冰兽足迹。不久后，我们路过一个流浪者营地。这个小型流浪者营地和之前看到的废弃营地不同，这个营地虽然也有些破旧，却没有散落的尸体和冰兽残骸。营地周围有简易的防御陷阱，看得出来这里曾经有人长期居住，而且防御做得还算到位。阿尔纳停下滑板，缓缓拉开一个帐篷的门帘，一个身着白色防护服的女子从帐篷里走了出来。她面色苍白，嘴唇干裂，眼底满是疲惫，防护服上沾着少量血迹和积血，手臂上有一道浅浅的伤口，已经做了简单的包扎。胸前别着一枚小小的金属徽章，上面刻着钢铁城的标识。阿尔纳认出这是钢铁城的医疗官，戒备地看着他。我也看到了女生身上的徽章。我拦住阿尔纳，客气地问：“附近是不是有医疗站？我们想去找点药物。”鱼子有些疲惫地对我说：“那个医疗站附近会有冰兽，比较危险。”阿尔纳忽然单手在滑雪板上敲击了几下，鱼子微笑着在防护服上的金属配件上以敲击回应。阿尔纳惊讶地说：“你也是流浪者？你是因为什么被驱逐的？”女生说：“我叫温瑜，前钢铁城医疗官，因为坚持救治受伤的流浪者，被长官驱逐出了钢铁城，还被冰兽袭击，侥幸逃到了这里，一直独自躲在这个营地，躲避钢铁城的追捕和冰兽的袭击。”我和阿尔纳对视一眼，阿尔纳眼中还是有些戒备。不过温瑜说他是个医疗官，想起旅店即将解锁的药房，直觉告诉我这个药房就是给他准备的。
果然，系统此时响起提示音：主线任务，救助温鱼并收留任务奖励，解锁医疗事务。我立马向温鱼发出邀请，我说我是附近温泉旅店的老板，那里更安全，而且我需要一个医馆，你愿意和我们一起走吗？温鱼眼神中满是犹豫，他独自在这里已经躲了很久，食物和药品都快耗尽了，而且随时都有可能被钢铁城的人找到。被冰兽袭击根本不是长久之计。片刻之后，温鱼点头说要跟我们一起回去。太好了，任务完成！我兴奋地点了领取奖励，对温鱼说，旅店里有一间设备齐全的医疗室，你可以随便用。现在我们去医疗站看看，还有什么能用的物资，你和我们一起去，安全一点。温鱼点点头。我和阿尔纳苏炳带着温鱼返回酒店，风雪已经彻底停歇，阳光透过酒店的窗户洒在地板上，驱散了些许寒意。温鱼环顾着酒店的环境，眼神中带着一丝惊讶。在末日的冰天雪地里，这座酒店竟然能保持完好，还有取暖设备，远比他藏身的流浪者营地安全太多。看到温鱼眼里的惊讶，我没有解释太多。苏炳得知温鱼的遭遇后，对温鱼热络起来，细致地照顾温鱼。温鱼很不好意思地说：“谢谢，麻烦你了。其实你不用太讲究，有个能遮风挡雨的地方就好。比起在营地躲躲藏藏，这里已经是天堂了。”我拿上带回来的物资，带温鱼去了医疗室。温鱼惊讶之余，向我提出一个计划，就是能不能把这里当成一个救助中心，救助出现在附近的流浪者。阿尔奈和苏炳看着我的反应，我不知道旅店的物资能不能供得上温鱼的救助计划，没有贸然答应，只是说那样的话，我们可能需要更多的物资，还可能带来不必要的麻烦。三个人对我的回答有些失望，但是他们也知道我说的没错。这个极寒世界里，本来只有钢铁城能够给人类提供稳定的保护，现在突然多出来一个恒温的温泉旅店，设施齐备，不管是被更多的流浪者知道，还是被钢铁城知道，都是一件麻烦事。不过温泉旅店被更多的人知道，也是迟早的事。我想的是先多做任务，升级一下酒店系统，等到有足够的积累，再实施温鱼的计划。阿尔纳显然对我说的物资问题很上心，他说自己可以负责外出寻找物资，并提出可以对旅店的外形做一些伪装，让外人不容易探测到这里的温度。苏炳沉默了一会儿，对温鱼说：“老板尽管说怕物资不够，但是到现在为止，他遇到的每一个流浪者，他都救了。”阿尔奈表示没错。几个人看向我的目光让我极度不好意思，我更加不好意思说出救他们只是要完成系统任务，只是说救人肯定是好事。我借口去喂食冰兽幼崽，拿了些吃的就去了地下室。温鱼惊讶于我们居然还在驯化冰兽，也跟着下了楼。阿尔纳趁机教了我一些冰兽的喂养规律。温鱼对冰兽幼崽也表现出很大的兴趣，说钢铁城的医疗基地里有专门的冰兽治疗区，但他的级别无法踏足那里，他一直很好奇。第二天，阿尔奈表示要出去勘察物资，我不放心，他自己表示要跟他一起去。阿尔奈问有没有通讯装置，苏炳递给阿尔奈一只通讯器，要他带着。阿尔纳对我说让我在家，并对我使了一个眼神。我知道阿尔纳还是不放心温鱼，于是说声好，让阿尔纳出门，并嘱咐他万事小心。阿尔纳出了门，我和苏炳正在研究新的声波装置，温鱼则安静地喝着咖啡。这时通讯器传来阿尔纳的声音：“我遇到钢铁城的巡逻队，正在追一个人，这个人伤得很重，我可不可以把他带回营地？”两人看向我，我对阿尔奈说带他回来，尽量不要让巡逻队追到。不过我心里知道那大概率不可能，但因为刚刚升级了旅店的声波系统，我心里按耐不住想要试试威力。冰兽显然已经不足以造成威胁，我想看看旅店的安防系统能不能拦住钢铁城的巡逻小队。我们在旅店等着阿尔奈回来，声波围栏的警报声刺耳地响起，红色的警示灯不停闪烁。苏炳立刻站起身，声波围栏被触发了，东北方向100米处有大量异常动静，不只是冰兽，还有人类的气息。我已经穿戴好外骨骼，走出了旅店大门。东北方向的雪地上，5名身着钢铁城制服的巡逻队员正手持冰晶枪，朝着酒店的方向进攻。他们身边还有2只被操控的成年冰兽。不知道为什么，冰兽竟然不受声波围栏的影响，冰兽嘶吼着，疯狂地撞击声波围栏。围栏已经出现轻微的波动，随时可能被突破。而在巡逻队和围栏之间的雪地上，阿尔奈背着一个人，一个身着黑色前行服，浑身是血，胸口插着一支冰晶枪的碎片。巡逻队员指挥冰兽进攻。下一秒，他们看着女生震碎的冰兽，目瞪口呆，只好自己举枪射击，被阿尔奈用冰兽牙打偏了枪口。我和苏炳趁机靠近，与他们打在一起。阿尔奈把身上的人交给温鱼，也加入了战斗。这几个巡逻队员显然不是什么精锐，很快就被我们制服。我正在头疼怎么处理他们，苏炳和阿尔奈已经一刀一个杀了他们。我惊讶于2人的凶狠，他们给我一个看傻子的眼神。我也不得不承认，杀了他们好像是最优解。阿尔奈让苏炳在家里留守，带着我把几个队员的尸体抬到几十公里之外，又毁掉了他们身上的订阅装置和通讯装置，这才和我回到旅店。路上，阿尔奈对我说，温泉旅店的目标太大了，并第一次问我到底是什么人，为什么能够在这片大陆上拥有这么一家旅店。我只好如实说我是穿越过来的，每一次救助都有系统任务，而且酒店的设施随着完成每一次任务都会升级。阿尔纳认为我是神似的对抗钢铁城的人。我们回到旅店，温鱼已经给被阿尔纳捡回来的男人检查完伤势，说他伤得很重，幸好医疗室里设施还算完备，但这个人的身上有钢铁城情报员的标识，还有加密设备，应该是个重要人物。我的脑海中响起系统提示音：主线任务触发，救治顾眼，任务奖励，声波围栏系统升至3级，可自动检索30公里以内出现的可疑有机物。我嘱咐温鱼一定要治好顾野，
顾野缓缓睁开眼睛，眼神迷茫，带着一丝警惕，问我们是谁，为什么要救他？这里是什么地方？钢铁城的巡逻队员呢？我告诉他，我们在钢铁城巡逻队的追杀中救了他。这里是我的酒店，在这里很安全，让顾野放心。并问顾野为什么会被钢铁城追捕。顾野说自己曾经是钢铁城最高级别的情报员，负责收集冰兽实验的数据和流浪者的动向，还有钢铁城高层的秘密。他说他之所以会被巡逻队追杀，被称为叛徒，是因为发现了钢铁城的惊天秘密。冰兽实验不仅仅是为了削减人类数量，更是为了培育出可控的战争武器。我和阿尔纳交换了一下眼神，这和阿尔纳的猜测基本一致。原来冰兽是北极熊和人类的基因混合产物。钢铁城高层想要通过不断的试验改造冰兽的基因，让他们变得更加强大，更加可控，然后用冰兽来发动战争，统治整个大陆。那些被驱逐的流浪者，被抛弃的底层平民，都是他们实验的祭品，也是未来战争的牺牲品。而钢铁城之所以能够一直保持人口数量稳定和治安稳定，是因为钢铁城的军队统领每个月都会派出军队，以各种理由驱逐一些城里的居民，让他们被迫成为流浪者。流浪者无家可归，最后都会成为冰兽的口粮。还有无辜的流浪者被抓去做实验，冰兽被操控着屠杀流浪者，高层们却坐在温暖的城堡里，享受着优质的资源，丝毫不在意底层人的死活。至于那些冰兽，没有传言中的什么所谓失败，本来也是军方高层突发奇想做的部落实验。不过冰兽有的基因较为特殊，能够拥有更加接近人的智商，这些兽一般会被作为军方高层的宠物豢养。我的脑海中响起系统提示音，任务触发，顾野入住，任务奖励获得电脑中心。我看向顾野，问他要不要在自己的旅店住下来，自己可以给他提供完善的电脑系统，供他获取情报。顾野点点头，他认为温泉旅店不光系统完备，似乎还有取之不尽的热源动力，这对于钢铁城来说是有致命吸引力的，而且钢铁城也不会允许在它之外有这样一个世外桃源般独立且稳定的生活系统存在。我告诉顾野不用担心钢铁城，但我肯定需要他的情报专长。就这样，顾野成为温泉旅店的第4位租客。夜幕降临，寒风呼啸，酒店大厅里的灯光却格外明亮，暖意融融。5人围坐在沙发旁，桌上放着苏炳绘制的酒店防御示意图，还有顾野带来的钢铁城高层资料。声波围栏当前的防御预警系统的确有所升级，不过声波攻击也很容易被干扰。如果钢铁城派出精英部队，显然仅靠声波围栏是不行的。声波围栏的下一级功能是什么？我也还不知道。这里离钢铁城有1万多公里，钢铁城没那么快发现。可以趁这个窗口期继续升级系统，驯化冰兽部队。我已经跟我的租客们坦白了我的穿越者身份。这个温泉酒店系统会给我派任务，并升级酒店设施作为奖励。几个人非常同意阿尔纳的话。顾野向我介绍起钢铁城的信息。钢铁城城主赵烈以前是军方的高级将领，野心极大，也是个十足的阴谋家。他之所以能成为城主，靠的不是战功，而是算计。他暗中除掉了以前的首领，又拉拢了李然，掌控了钢铁城的军队，一步步坐稳了城主的位置。赵烈为人多疑，冷酷无情，他最在意的就是权力和资源。冰兽实验和削减人口都是他一手策划的，他的目标就是统治整个大陆，成为末日里唯一的统治者。为了达到目的，他可以牺牲任何人，包括他身边的人，就连李然也只是他的棋子而已。我听完眉头紧皱，在这末日的极寒环境里，要让大家团结一致，共同生存下去，固然需要铁腕之力。但是这个赵烈显然是一个狂热分子，他的铁腕不是为了整个人类的生存，而是为了自己。这样长期下去，早晚有一天，钢铁城的居民会起来反抗的。而这样一个人，如果得知温泉旅馆的存在，一定不会善罢甘休，他一定不会允许他无法掌控的东西存在。李然还有一个秘密，私下里也在研究冰属基因，想要培育出属于自己的冰兽部队，比赵烈的更加强大。他之所以每月派出军队驱逐居民，除了执行赵烈的命令，也是为了给自己的实验收集更多的祭品。我和苏炳阿尔纳交换了一下眼神，我们几个人同时想起了温瑜之前提过的救助站计划。我突然觉得救助站的建立对于壮大温泉旅馆的力量是有帮助的。既然早晚会被钢铁城盯上，那么通过救助站多吸引一些流浪者的投奔，对旅馆也是有好处的。我问顾野说，我打算成立一个流浪者救助站，收留那些因为受伤或者病痛而没有自保能力的流浪者，你觉得呢？顾野十分赞同我的想法。这时系统音响起，主线任务：设立流浪者救助站。任务奖励：旅馆每日更新物资翻倍。在极寒末日觉醒了酒店系统的我，短短几天时间已经收住了4位客人。钢铁城的前情报员顾野的入住，让我们对钢铁城有了更多的了解。我想把救助站建在酒店内部，这样可以把救助站纳入声波安保系统，有助于提高工作效率和有效保护被救助的人。不过这个想法遭到了大家的反对，大家一致认为救助站尽管是好事，但是距离酒店太近的话，酒店很容易被钢铁城很快盯上。苏炳分析了顾野给出的大陆地图，里面标注的钢铁城探查小队行进路线，有几条路线都离酒店不到100公里。声波围栏虽然升到了3级，但如果他们带重型武器还是有风险。阿尔奈提出救助站可以伪装成一些废弃设施，供那些集结的流浪者作为临时居所。我们可以像罗宾汉那样，
每隔一段时间偷偷更新一些物资，暗中观察有需要的时候再出手相助。目前最重要的是帮助各个流浪者族群保住实力，帮助他们休养生息。阿尔纳和苏炳提出，温泉旅馆当前最重要的工作是做好伪装。从明天开始，我要和顾野负责去附近搬运山石，把旅馆伪装成小山，这样即使是钢铁城检测到这里的热源，也会因为距离的原因暂时不来开发。侦察小队也不会注意到一座小小的冰山。我看着苏炳和阿尔纳几次都想说，其实阿尔纳才是这里最强壮的人，比我和顾野强壮得多，但是我始终没敢说出口。顾野则表示自己恢复的差不多了，随时可以开工。最终我无奈地接受了苏炳和阿尔纳制定的旅馆室外改造计划。不过阿尔纳大方地表示，如果我和顾野忙不过来，他也会搭把手的，毕竟顾野还要和苏炳一起升级酒店的监控和防御网络。而阿尔纳最重要的任务还是继续驯化冰兽幼崽，万一有战斗，他们也能帮着你。我们按照顾野地图找到了距离旅馆80公里外的一处大型废弃建筑，我们把随身带着的物资放在一个空房间里。阿尔纳在房间里留下一个属于流浪者组织的标志，我们就离开了。这时系统提示音响起，主线任务：设立流浪者救助站。任务完成奖励，旅馆每日更新物资翻倍。苏炳正在调试监控设备，屏幕上显示着酒店周边20公里的画面。摄像头是苏炳这几天用侦察队员们身上的设备改装的。过野则坐在电脑前快速敲击键盘，屏幕上滚动着钢铁城的相关数据。这时阿尔纳进来叫顾野出去搬石头，伪装旅馆的工程必须马上开始了。我和顾野依靠外骨骼助力，勤劳地搬运着一块块石头。阿尔纳名义上说好心地来帮忙，实际上看我的动作稍稍慢一点，他的驯兽鞭则会落在我的身上，叫我用心干活，我欲哭无泪。我觉得阿尔纳是个野蛮的奴隶主，而我和顾野则是2个可怜的奴隶。不知道干了多久，我们终于在旅店一侧搭起了一面石头墙，幸好旅店背靠山体，否则工程量会大上许多。凭我和顾野2个人，不知道要干多久。顾野提出石头墙内侧需要水泥加固，他知道哪里能弄到建筑材料。这时温鱼出来叫我们回去吃饭，你松了一口气。晚饭时间我先收着，难得的休息和清闲。苏炳表示，声波围栏和外骨骼的升级需要大量小型机械零件，尤其是精密齿轮和导线，现有的零件根本不够，就算拆解冰兽的残骸，也找不到合适的替代材料。顾野表示，距离旅店80公里左右，离救助站不远的地方有一个废弃的工业区，以前是钢铁城的外围零件加工厂。末日之后，被废弃里面应该有残留的机械零件，应该也有建筑材料留存。不过那里冰兽较多，而且可能有流浪者盘踞。我表示明天可以去一趟，苏炳表示可以过1天再去，他需要时间给我和顾野的外骨骼升级，让行进速度比现在更快。暴风雪稍有停歇，天地间一片白茫茫，废弃工业区的厂房破败不堪，墙体上布满冰冷，地面上散落着废弃的机械零件和冰兽残骸，寒风呼啸着穿过厂房的破洞，发出呜咽般的声响。我停下脚步，打开头盔上的热成像仪，发现有冰兽的踪迹，还有明显属于人类的热源，提醒大家小心。阿尔纳握紧手中的驯兽鞭，眼神锐利地望向热源所在的方向。我和顾野、阿尔纳对视一眼，几个人放慢脚步，小心翼翼地朝着热源方向走去，脚步轻盈，尽量不发出任何声响，避免惊动冰兽和那个神秘的人类。我们穿过几间坍塌了一半的厂房，走了大约几百米，我们远远看到一间相对完整的厂房门口，一个身穿破旧防寒服的少女正蹲在地上，双手交替地摆弄着一架损坏的无人机。她的身形瘦弱，防寒服上沾满了积雪和污渍，头发凌乱地贴在额头上，脸色苍白，看得出来已经在这里被困了很久。而在她的身后，一只冰兽正缓缓闭气，体型不算太大，却眼神凶狠，嘴角流着咸水，发出低沉的嘶吼声，一步步缩小着与少女的距离，显然是把少女当成了猎物。我在冰兽扑向少女的时候，赶上前去按下了声波装置的开关，冰兽甚至还没来得及发出嚎叫声，就碎成为一堆冰渣和残骸。少女缓缓抬起头，脸上还带着未散的恐惧，缓缓转过身，看到站在不远处的我、顾野和阿尔纳，眼神瞬间变得警惕起来，连忙站起身，伸手抓起身边的扳手，问你们是谁？阿尔纳对着少女做了个手势，我猜那是属于流浪者的手势。少女抬起手也做了个手势，下一秒就晕倒躺在地上。我和伙伴们在废弃工业园寻找机械零件和建材的时候，偶遇一个被冰兽袭击的少女，被我们从冰兽掌下救出。少女转眼之间晕倒在地上，我们赶忙过去抱起少女。阿尔内隔着防寒服简单检查了一下，说看不出来问题，可以带回旅馆让温鱼救治。方才与少女对过暗号，她是流浪者，只是不知道属于哪个族群。这时系统响起提示音，主线任务救助下肢，任务奖励声波围栏升级至4级。喔吼，救助对象看来有新房客了，我很兴奋。让阿尔内把下肢带回营地，自己则和顾野一起搜集零件。系统提示音响起，任务完成奖励，声波围栏升级至4级，围栏新增功能，声波检索范围扩大至50公里，并在方圆15公里范围内开启隐藏功能，能够屏蔽电子雷达的检测。我和顾野用工厂区的建筑材料做了一个简易的雪橇，2个人拉着成吨的建筑材料和其他机械零件迅速回到旅馆。我先去医疗室看了下肢，正躺在床上休息。温鱼说下肢只是饥饿疲惫，并无大碍。我出门和顾野继续旅店屏蔽工程。这次阿尔内穿上了机械臂加入工程。晚饭时间，夏枝加入了晚餐。温鱼已经简单给夏枝介绍了温泉旅馆的情况，夏枝也介绍了自己的身世。夏枝是个孤儿，从小被流浪者营地收养，营地里面有个老机械师，
他教会了夏之维修机械，还教夏之用废料制作简易的工具和无人机。3个月前，夏之所在的营地拒绝臣服钢铁城，被钢铁城的兵兽部队摧毁。老机械师护送夏之逃出来，因为体力不支死在冰原上。夏之从此一个人靠给各个营地修理机械为生，却没有再在任何一个营地驻足。遇到你们的时候，他已经3天没怎么吃饭了。苏炳检查过夏之的无人机，认为他在机械方面具有很高的天赋，配合旅馆新获得的搜索屏蔽技术，他们2个可以用现有的零件制造出一批无人机，用来勘探地图。夏之知道苏炳曾是钢铁城首席机械师，对于苏炳的肯定非常高兴。我站起来向夏之张开怀抱，欢迎夏之正式入住温泉旅店。夏之流着泪答应了。系统提示音响起，主线任务夏之入住完成，任务奖励解锁工具间。我兴奋地告诉苏炳和夏之，监控室隔壁已经准备好工具间，欢迎2位主理人入住。2天时间，夏之组装了3台无人机，苏炳在无人机上安装了声波屏蔽反侦测装置，试飞之后正式开启侦测。我正在和顾野以及阿尔娜疯狂砌墙的时候，耳机里传来苏炳的声音：有一架无人机声波装置出现了波动，被侦察小队检测到并击落。所有人匆忙赶到监控室，监控屏幕上，夏之改造的侦察无人机实时传回画面，屏幕上闪烁着红色警示点。顾野指尖点在屏幕上，神色凝重。夏之盯着屏幕，指尖快速敲击控制台，说钢铁城探查小队距离酒店只剩50公里，一共8人，2辆侦察车，还带着10只兵兽。兵兽并不能构成威胁，但是无人机上的声波装置，当前绝对不能被钢铁城发现，得追上他们。我立刻和众人穿戴好，嘱咐苏炳、夏之和温宇在旅馆提供支持，跟顾野和阿尔娜出了门，打开地图，朝着无人机回传的地点奔去。我和顾野、阿尔娜来到酒店外围，4级声波围栏已经启动，蓝色的声波屏障笼罩酒店。系统提示音响起，主线任务触发，击退钢铁城探查小队。任务奖励：工具间升级，解锁精密加工设备，声波围栏5级强化，屏蔽雷达范围扩大至20公里，检索范围提升至80公里。我兴奋极了。从医疗室的升级经验来看，工具间升级很可能升级成为一个小型机械加工厂。系统应该会给旅馆提供各式各样的车床装备甚至零件。侦察小队拿着缴获的无人机继续搜寻，还好他们没有发现无人机上的装置的特别之处，或者装置已经损坏，所以侦察小队仍然是例行巡逻。为了保护旅馆的秘密，我决定带顾野和阿尔娜把小队引到远一点的地方再下手。但是这样一来，声波围栏的检索和隐藏功能就用不上了。我和大家商量了一下，大家一致同意，我们把巡逻小队引到远处去消灭，反正有无人机做侦察。我们悄悄跟上小队。阿尔娜吹响了特制的骨笛，让兵兽部队变得暴躁。这时候侦察车也发现了附近有可疑的电子信号，朝着我们藏身的地方追了过来。苏炳改装过的外骨骼十分给力，我们能够轻松地控制速度，不让巡逻车追上。到了距离旅店足够远的地方，我打开了随身声波装置，兵兽在巡逻队员们惊奇的目光下碎成渣，而巡逻队员随即也被声波影响的失去了活动能力。尽管我有些不忍，但为了保护自己和朋友，还是用巡逻小队随身带的武器杀掉了他们。顾野则迅速将小分队所有的电子设备都卸下来。我们将小队的尸体用碎尸掩埋之后，把摧毁了电子通讯设备的侦察车开回旅馆。路上系统面板再次出现，提示音响起，主线任务完成，击退钢铁城探查小队。任务奖励已发放，工具间升级完成，声波围栏5级强化成功。我兴奋地让苏炳回到工具间去看看，然后听到耳机里传来苏炳的惊呼。早晨起来，我看到顾野坐在电脑前，快速敲击键盘，屏幕上滚动着钢铁城的加密情报。我站在一旁，看着屏幕上的战俘营标记。顾野告诉我，他破解了他们的通讯记录，发现距离酒店120公里处有一座钢铁城的监狱，关押着10几名流浪者和战俘，其中有一个人是前钢铁城戍边队长陆晨。苏炳路过进来说，陆晨熟悉钢铁城的军队战术，擅长格斗和防御布置。半年前因为拒绝执行清剿流浪者营地的命令，被波多兵权关押至今。如果能把他救出来，对我们了解钢铁城、布置酒店防御有极大的帮助。我立刻决定营救陆晨。我安排苏比和阿尔娜跟着我一起前往战俘营，夏之负责操控无人机全程侦察，实时传递营地内部情况。顾野则负责在电脑中心给我们提供战俘营的详细地图，并想办法黑掉他们的监控系统。直觉告诉我，这个陆晨一定是下一个任务以及房客。果然，系统如约而至。主线任务触发营救陆晨，任务奖励旅馆屏障。根据顾野的指引，我示意苏炳和阿尔娜放慢速度，隐蔽前行，成功避开了前方的2名钢铁城巡逻兵。顾野的指引持续传来，告知我们战俘营外围有4名守卫，营地大门设有电子门禁，他已开始破解，预计10分钟后门禁可临时关闭30秒。我们继续稳步前行，半小时后顺利抵达战俘营外围。夏至的无人机传回营地内部画面，我清晰看到营地内部有6名守卫，陆晨被关押在营地中央的牢笼里，浑身布满伤痕，周围并没有重型武器看守。不久后，顾野的指引再次传来，告知门禁已破解，30秒后将临时关闭。我立刻示意苏炳和阿尔娜做好准备，趁着门禁关闭的间隙，带着2人快速冲向营地大门，顺利潜入营地。我快速走到陆晨的牢笼前，用手势告诉他
他，你们是来救他的。陆晨露出迷惑和审视的神情。阿尔内刚要上前砍断陆晨手上的铁链，被苏炳拉住了手。苏炳注意到陆晨手上戴的电子镣铐，问顾野有没有办法破解。询问间，陆晨的电子镣铐指示灯熄灭。阿尔纳迅速手起刀落，耳边传来顾野的声音，说：“你们现在有10分钟的时间走出营地。”阿尔纳把自己常穿的冰兽皮将陆晨裹得严严实实，带着陆晨和你们在顾野的指引下走出了营地。这时，系统弹出，主线任务完成。定为钢铁城临时战俘员，任务奖励获得旅馆屏障，旅馆被隐藏在山体之中。我想起自己和顾野和阿尔纳做了好几天建筑工人的经历，气得大骂系统。但是这时候营地已经发现了有犯人逃跑，已经追了出来。我只好一面骂系统，一面在风雪的掩护下加速前进。幸亏营地的补给车不多，看守的卫士完全追不上我们。阿尔内和苏炳看着眼前的雪山目瞪口呆，我只好耸了耸肩说系统升级。然后我们把陆晨带进了旅店。陆晨惊讶于你们能够以山作为掩体，把一座山掏空，在里面建立这样设施齐全的基地。阿尔内告诉陆晨这是神迹。陆晨表示不信，但是也无法反驳。我们把陆晨直接送进了医疗室，温瑜已经在等着，给陆晨做了全身检查。陆晨的身体在被关押期间受了很多非人的待遇，所以非常差。温瑜为陆晨做了基础治疗之后，我们索性全都坐下听陆晨讲自己的故事。陆晨说，他曾经是钢铁城的戍边队长，手握兵权执行过无数钢铁城的暴政命令，间接导致3个流浪者营地覆灭，几百名流浪者死去。半年前，赵烈下令让他清剿一个有老人和孩子的流浪者营地，他实在无法下手，拒绝执行命令，被剥夺兵权，关押至今。他内心一直充满愧疚，他认为他在监狱里遭受的刑罚是在为过往他伤害过的流浪者赎罪。苏炳冷冷地打断陆晨，这种想法除了让自己身心受损，什么也改变不了。我早就想好了一番说辞，劝说陆晨入住温泉旅店，因为我知道陆晨是我的下一个住客，而且资料显示陆晨具有杰出的军事才能。如果要对抗钢铁城的话，集结起来的流浪者也需要一个指挥官。我对陆晨说，哪里有压迫，哪里就有反抗。赵烈的暴政注定无法长久，但是大陆上的居民即使形成流浪者营地，也难以整合到一起，稍微规模大一点就会遭到钢铁城的围剿。不过现在有了温泉旅馆就不一样了。我向陆晨表明身份，借用阿尔奈的说法，我是神选之人。这个温泉旅馆是神赐的安全之地，而且我们已经着手在各地建立流浪者救助站，会挑选适合群居的地方偷偷投放物资，还会偷偷给流浪者进行治疗。营地规模逐渐庞大，就是推翻赵烈暴政的时候。但是大家需要一个指挥官。我看到陆晨的眼神明显郑重了起来。这时候系统十分应景的弹出，主线任务触发陆晨入住，任务奖励武器图纸。我朝陆晨张开双臂，宣布欢迎陆晨入住温泉旅店。陆晨点点头，系统弹出奖励面板，主线任务完成，陆晨入住，任务奖励武器图纸。我对夏至说了句悄悄话，夏至将信将疑地退了出去。几分钟后，夏至惊喜的尖叫声突破空间和楼板的限制，从2楼传到了3楼。我们正在为陆晨的加入而高兴的时候，钢铁城的指挥中心气氛压抑，阴暗的办公室里，赵烈捏碎了一个茶杯，陆晨居然逃跑了，而且是被人救走的。烤着陆晨的电子镣铐以及整个营地的安防系统被黑，电脑中心却追踪不到能做到这一点的，只有从钢铁城叛逃出去的几个人，其中一个赵烈心里浮现出一个名字，顾野。赵烈让李然必须尽快找到顾野的消息，另外另一个叛逃钢铁城的黑客高手秦风也要尽快找到，给他一点好处，让他回来帮忙对付顾野。李然答应着出去了，只不过转身之际，李然又换了一副面孔，显然李然和赵烈也不是完全一条心。陆晨提供了一个沙盘图纸，上面列出了旅馆所处的位置和周围的地形。他要求苏炳尽快做出一个沙盘，以工作作战推演。苏炳和顾野则提出可以用电脑形成电子模型，还可以模拟天机变化。陆晨表示同意。顾野作为情报高手，对钢铁城部队的常规战术是比较熟悉的，所以顾野负责去做电子沙盘，而陆晨则给我们剩下的人讲解起钢铁城部队的战术情况。陆晨说，钢铁城的士兵擅长集团作战，注重火力压制，他们的外骨骼防御强，但灵活性不足。被操控的兵兽弱点在头部的基因芯片，击碎芯片就能解除控制。我和阿尔纳对视一眼，显然没有想到兵兽是直接被植入芯片操控的。陆晨看出我们的疑惑，回答说，只有钢铁城内作为正规部队豢养的兵兽才会植入芯片，每一个兵兽都有一个专属的驯兽兵，手里有遥控器和传感装置，能够通过芯片获取兵兽视线中的画面。芯片还可以通过遥控器控制发出电流，刺激兵兽脑部，激发他们的怒气和战斗意识。我想起了地下室的2只小兵兽，问文瑜这种手术操作难不难，文瑜表示不难，但是通过芯片控制兵兽也具有两面性，一旦遥控器被黑，兵兽随时有可能反噬主人。苏炳补充了一个很重要的点，就是当前我们掌握的声波武器对于兵兽来说简直就是降维打击，所以钢铁城的兵兽部队兵不会构成威胁。但陆晨表示，如果被钢铁城窒息存在这种声波武器，一定会采取防御手段，到时候声波如果对兵兽没用或者作用降低，兵兽也将会是个不小的麻烦。
苏炳淡淡的告诉陆晨，从目前旅馆提供的技术来看，除了自己，整片大陆没人能做出同款，更何况声波武器还在不断进化。陆晨建议在酒馆周围除了安装监控，也要安装一些陷阱，比如可以在某处安置小型声波武器。我认为有道理，并约定好陆晨下午出去看看，顺便制作声波陷阱。这时系统传来消息，任务触发，寻找第2个救助站。任务奖励：声波围栏升至6级，屏蔽雷达范围扩大至50公里，检索范围提升至100公里。围栏获得声波陷阱功能。我很高兴对陆晨说，声波陷阱不用我们自己做了，等系统升级就行。陆晨表示不解，我让陆晨回房间好好休息，叫上顾野和阿尔纳就出发寻找第2个救助站点了。昨天我和顾野、阿尔纳建立了第2个救助站点，围栏功能强化至6级。苏炳和夏之在机械工作室内待了整晚，给我们新的便携设备做升级改装，并将任务奖励的武器图纸进行最后测试。今天一早，陆晨就把我们都叫到外面进行防御演习。酒店外围风雪弥漫，陆晨站在高处，手持战术推演板，指挥众人进行全员战术演练。我穿戴外骨骼，带领阿尔纳和冰兽幼崽驻守第1层防御线，苏比和夏之操控无人机和重型声波武器驻守第2层。顾野隐蔽在冰丘后，负责侦查和情报传递。温瑜则在临时医疗点待命接应伤员。模拟钢铁城精锐部队地图，第1层防御线准备应战。陆晨大声下令，夏之立刻操控无人机模拟钢铁城的侦察机，释放干扰信号。我按下声波陷阱按钮，淡蓝色的声波屏障升起。冰兽幼崽根据阿尔纳的指令潜伏在陷阱后方，准备发动攻击，模拟重型接寒炮攻击。陆晨再次下令，苏炳立刻启动重型声波武器与接寒炮模拟信号对抗。夏之操控无人机投放冰刺炸弹，模拟干扰钢铁城的攻击节奏。我带领阿尔纳和冰兽幼崽发动反击，模拟击退钢铁城的士兵。演练过程中出现了防御漏洞，重型声波武器的能量消耗太快，无法持续对抗极寒炮攻击。苏炳和夏之立刻调整武器的能量输出，陆晨则调整防御阵型，让我带领冰兽幼崽填补防御漏洞。仓库里我正在清点物资，我发现一个较为严峻的问题，就是在这个冰雪大陆中，我们这个团队严重缺乏维生素的摄入。旅馆每天更新的物资里，食物中以碳水化合物为主，有一些肉食罐头和蔬菜罐头，但是没有新鲜蔬菜和水果。前几天一直都在忙，顾不上考虑这个，现在我有些犯愁，毕竟不能一直不摄入维生素和膳食纤维。我问顾野哪里有种子库，顾野指出120公里外之前有个废弃的农学院，之前曾作为钢铁城的耐寒作物培训基地培育过一批种子，现在不知道还有没有残留。我决定去一趟农学院。这时系统提示音响起，面板弹出2个任务，主线任务触发，前往废弃农业研究所探查。任务奖励：解锁地热培温室。任务触发，捕获冰兽幼崽。任务奖励：获得冰兽催眠笛子。看来这个农学院不去也要去了。2个任务一起做，我决定和几个伙伴分工，让顾野去农学院找种子，我和阿尔纳去捕获冰兽。这2个任务既然在一起，那么农学院附近应该就有冰兽巢穴。苏炳提出要跟顾野一起去，我想到旅馆有陆晨这样的军事专家镇守，就放心让苏炳一起来了。这次捕获冰兽幼崽的过程比较顺利，因为我们路过一个冰兽巢穴时，那里一头成年冰兽都没有，只有3只嗷嗷待哺的幼崽。阿尔内给几只幼崽喂了点吃的，将它们装到兽皮袋里直接背走了，完成了捕获冰兽幼崽的任务。我感到奖励直接落在了我的防寒福利，我将它递给阿尔纳，嘱咐他收好回旅店，记得研究一下。几个人就朝农业研究所走去，远处传来冰兽的嘶吼声。我打开热成像仪，发现研究所附近有人类热源，还有3只冰兽正在追击。我立刻加快速度，朝着热源方向跑去。只见一名身穿白色防护服的女子正抱着一个黑色的箱子在冰丘之间躲闪，3只成年冰兽在她身后紧追不舍。女子的防护服已经被冰兽撞伤，脸上满是疲惫和恐惧。阿尔奈直接跳起骑上一头冰兽的脖子，开启声波装置，就见其他2只已经成了碎片，而阿尔奈骑着的这只似乎非常勇猛，声波对他起的作用不大，甚至冰兽在声波装置开启后显得更狂躁了。刚刚被冰兽追击的女孩子大喊着提醒阿尔纳，这只冰兽可能被植入了芯片，砍她的头。阿尔纳手起刀落，一刀砍在了熊的天灵盖上。看呆了那孩子，阿尔纳将兽头里的芯片挖出来。叶瑶看到我们杀了钢铁城的泰隆人们豢养的冰兽之后，对我们产生了信任，告诉我们他叫叶瑶，是前钢铁城农业研究所的植物培育师。我们一行人眼前一亮，刚好旅馆缺个种地的。叶瑶打开黑色的箱子，里面装着许多密封的种子，说这些是耐寒作物的核心种子，研究所将作物优先供给钢铁城高层，放任底层挨饿。叶瑶不甘心，就带着种子逃了出来，一直在这附近躲避冰兽和钢铁城的追捕。这时系统面板亮了，主线任务完成，前往废弃农业研究所探查1/1。任务奖励：解锁地热培温室。主线任务触发，叶瑶入住1/0。任务奖励：温室规模扩大。我也真有此意，我对叶瑶说：“来我们酒店吧，我们酒店有充足的地热资源，适合培育耐寒作物。我承诺给你提供专属的培育环境，我们一起培育作物，解决食物短缺问题，一起对抗钢铁城。”叶瑶眼神微动，看着我犹豫片刻，缓缓点头说：“我跟你走。”叶瑶说：“只要能让这些种子发挥作用，让更多人有食物吃，他就愿意加入你们。”
任务完成，我带着众人开开心心回家。我带着少女回到酒店，众人早已在门口接应。看到我带回的少女与她怀里的种子，纷纷围了上来。众人脸上都露出惊喜的神情。温瑜立刻上前，抬手检查少女的状态，发现她只是体力不支，身上有几处轻微冻伤，便示意她跟着自己前往医疗室休整，顺便处理冻伤。我带着其余人来到仓库，示意少女打开包裹，展示里面的种子。众人围拢过来，目光落在种子上，眼中满是期待。这些种子或许能彻底解决酒店的食物短缺问题。素饼伸手轻轻触碰种子的包装，指尖摩挲着钢铁城农业研究所的标识，若有所思，显然认出了这个标识。叶瑶休整完毕后，跟着我来到酒店地下室的培育温室。叶瑶十分欣喜，地下室因地热系统的运作，温度适宜，常年保持在15到20度，十分适合植物培育。少女走到地下室的空地上，俯身触摸地面，感受着地面传来的地热温度，脸上露出欣慰的神情。她转身对着我做出搭建培育棚的手势，又指了指墙角的地热管道，示意需要铺设专门的培育管道，连接地热系统，调节培育温度与湿度。我立刻召集众人分配搭建任务，苏炳与夏至负责搭建培育棚，两人从工具间取出钢材、塑料布与螺丝，来到地下室快速展开搭建工作。苏炳精准对接钢材接口，用工具固定，夏至则负责铺设塑料布，裁剪合适的尺寸，两人配合默契，动作利落。温瑜跟着少女来到医疗室旁的临时调配区，协助她调配植物培育所需的营养液。少女仔细配比每一种原料，温瑜在一旁帮忙递送器具，耐心配合。阿尔娜与陆晨穿戴好外骨骼，走出酒店，前往附近的废弃设施，寻找培育所需的培育盆、灌溉管道等器材。顾野留在电脑中心，监控周边安全，防止钢铁城部队突袭，同时查找钢铁城农业研究所的相关资料，了解这些种子的培育方法。我则在地下室与酒店之间来回穿梭，协调众人的工作进度，帮忙递送搭建材料，及时解决遇到的问题。我与众人站在培育棚外，望着棚内的种子，脸上都露出期待的神情。少女转身看向众人，微微颔首，用手势示意，后续她会月夜守在培育棚内，精心照料种子，确保它们顺利发芽生长。我望着培育棚内的种子，心中清楚这些小小的种子承载着酒店众人的希望，也承载着少女的初心，终将在这片极寒末日里绽放出生命的光芒。几天后，消息传来，钢铁城缩减了城外各个驻点的食物供应，这就意味着流浪者族群在钢铁城外的物资供应急剧减少。以前可以通过钢铁城驻点在黑市里交易的食物等物资，现在供货量一下少了30%。很快我们建立的救助站就会衰落。这时系统弹出提示：任务：前往救助站运送物资。任务奖励：地热温室升级为地热农场。我抓紧时间组织朋友们兵分两路去送物资。果然完成任务之后，温室旁边又多出一大片空地，那是没有上冻的湿润的土壤，我们都高兴坏了。这样的条件下，不用耐寒作物，大家也会有足够的维生素摄入。又过了几天，第一批耐寒蔬菜顺利成熟，嫩绿的叶片在培育棚内格外显眼，散发着新鲜的气息。我召集众人来到地下室的培育棚，看着成熟的蔬菜，众人脸上都露出惊喜的神情，纷纷走上前轻轻触摸蔬菜，眼中满是希望。这是末日以来他们第一次看到新鲜的蔬菜，第一次感受到生命的生机。最高兴的莫过于叶瑶。叶瑶生于大陆冰封时期，所以她从小到大都没有见过这样温润和柔软的土地。叶瑶兴奋地赤脚踩在农场的土壤上唱歌。我向大家保证，一定会善待这块土地的，让地里长出特别好的植物。地热农场的出现让我和我的朋友们重新忙碌起来。我也没想到我一个穿书的会在异世界种地，不过这里的蔬菜生长得都很快。叶瑶，你有没有水果的种子？叶瑶转身从温室里拿出了自己珍藏的草莓苗。于是过几天之后，我们不但吃上了蔬菜，还吃上了水果。我们在种出蔬菜之后，挑了几样不会被怀疑的大种菜，给救助站悄悄送去。我已经联系到聚集到救助站的几个流浪者组织的首领，他们已经知道这里是旅馆主人林先生设立的救助站。在共同目标的驱动下，首领们答应阿尔纳以这2个救助站为驻点，扩张流浪者队伍，帮助我们整合各个小部落。就这样，这几天我和朋友们基本上就在种地和给朋友送菜之间度过。面对难得的闲暇时光，大家似乎已经忘了寒冷，甚至忘了钢铁城。不过事情很快就找上门来，首领们招揽人的时候太过高调，被钢铁城巡城队发现。钢铁城很快派了一支小部队来围剿，幸好顾野提前获取情报，通知了首领转移。不过也正是由于这条情报，让顾野差点被钢铁城追踪到。顾野正坐在控制台前，神色慌张，指尖拼命敲击键盘，额头上布满冷汗。屏幕上的监控画面全部黑屏，只有杂乱的雪花点。声波围栏的控制信号彻底中断，功率大幅下降，随时可能被突破。酒店的地热系统、防御武器也受到不同程度的网络干扰，运作异常。我走到顾野身边，俯身查看控制台，发现酒店的网络被强烈干扰，干扰源来自钢铁城的方向。显然，钢铁城已经发现了酒店的存在，发起了初步攻击。网络干扰只是开端，后续大概率会有部队冲锋。我问顾野战况如何，顾野一头冷汗说：照这样下去，旅馆的位
位置可能很快就会被追踪到。此时，苏炳、陆晨、二呢、叶瑶等人也纷纷赶到电脑中心，脸上都露出焦急的神情。陆晨建议众人立刻做好战斗准备。钢铁城的网络干扰只是试探，目的是瘫痪酒店的防御系统，后续一定会有大规模进攻。苏炳立刻转身前往重型声波武器旁，试图手动启动武器，却发现武器也受到网络干扰，无法正常运作，只能暂时放弃。二那抬手比划着，示意会立刻前往地下室，安抚兵兽幼崽，做好驯兽准备，随时应对兵兽袭击。就在众人陷入绝望，以为酒店即将被攻破的时候，酒店的加密频道突然传来一阵电流声，随后一个微弱的声音通过频道传来，伴随着杂乱的电流杂音，隐约能听到网络干扰、破解等字眼。顾野见状，立刻调整频道，集中精力破解对方的身份验证。只见敲击键盘的速度越来越快，额头上的冷汗不断滴落。我站在一旁，目光紧盯着屏幕，心中默默祈祷，希望对方能提供帮助。这是当前唯一的希望。片刻后，频道接通屏幕上出现一个模糊的人影，人影穿着黑色前行服，背景是昏暗的地下掩体，脸上戴着面具，只能看到一双锐利的眼睛。人影对着镜头做出手势，示意自己能破解钢铁城的网络干扰，但需要酒店电脑中心的最高权限以及苏炳的设备辅助，才能快速破解干扰信号，恢复酒店网络与防御系统的运作。我犹豫片刻，权衡利弊，当前酒店陷入被动，若不接受对方的帮助，很快就会被钢铁城攻破，众人都会陷入危险。你对着顾野点点头，示意他开放电脑中心的最高权限，同时示意苏炳将自己的改装设备接入电脑中心，协助对方破解干扰。苏炳立刻行动，将自己的设备与电脑中心的主机连接。顾野也开放了最高权限，屏幕上的人影开始快速操作，指尖在虚拟键盘上翻飞，一行行代码快速滚动。屏幕上的雪花点逐渐减少，网络干扰的强度也在不断减弱。我与众人静静伫立在一旁，目光紧盯着屏幕，心中十分紧张，大气都不敢喘。随着时间的推移，屏幕上的雪花点彻底消失，监控画面慢慢恢复正常。声波围栏的控制信号重新接通，警报声渐渐停止，第二系统防御武器也恢复了正常运作，网络干扰被成功破解。旅店突然被袭击，顾野差一点顶不住，暴露酒店方位，还好关键时刻在秦风的帮助下没有被找到。我和秦风取得联系，并向秦风发出入住旅店的邀请，秦风欣然同意，要求我去接他。干扰破解后，频道里的人影再次做出手势，示意自己名叫秦风，是前钢铁城网络技术员，因入侵钢铁城网络，泄露高层贪腐与兵兽实验的秘密，被钢铁城全网通缉，一直在地下掩体中躲藏。顾野建议旅馆接内秦风，我说了句当然就收到了系统提示，主线任务触发，去接秦风入住，任务奖励电脑中心解锁超级电脑。我按照秦风给出的地址，把秦风接到酒店。秦风不愧是冰封大陆最好的黑客，加上电脑中心解锁了超级电脑，秦风与苏炳、顾野联手升级酒店网络防御，破解了钢铁城武器控制系统。当然，他们并没有做什么挑衅的动作，而是很小心地偷窥着军事情报。我站在一旁静静看着三人的操作。经过一整天的忙碌，酒店的网络防御系统成功升级，专属加密网络搭建完成。秦风对着众人做出手势，示意即使钢铁城再次发起网络攻击，也无法突破酒店的网络防线，还能反向追踪干扰源，提前预警。随后，秦风再次启动电脑，决定冒险入侵钢铁城的武器控制系统，试图破解钢铁城重型武器的控制权限，为后续抵御钢铁城的进攻做好准备。他指尖敲击键盘的速度越来越快，屏幕上滚动着钢铁城重型机焊炮、声波武器的控制代码，脸上露出凝重的神情，丝毫不敢大意。一旦被钢铁城发现，就会遭到疯狂反击。片刻后，秦风停下动作，对着众人露出欣慰的神情，做出手势，示意已经成功破解钢铁城重型机焊炮的部分控制权限，能够暂时干扰其运作。在钢铁城发起攻击时，可通过网络干扰让重型机焊炮失效，减少酒店的损失。顾野立刻上前与秦风配合，利用破解的权限入侵钢铁城的情报系统，获取更多钢铁城的战术部署与部队动向。将情报整理好后递给陆晨，陆晨接过情报，俯身凝视，随后抬手比划，示意要根据新获取的情报重新调整酒店的防御战术，优化众人的分工，确保能抵御钢铁城的下一次攻击。我看着众人默契配合的身影，心中愈发坚定了对抗钢铁城的决心。秦风的到来不仅完善了酒店的网络防御，还为众人提供了破解钢铁城武器的方法，酒店的战力大幅提升，已经做好了应对钢铁城大规模进攻的准备。夜幕降临，酒店内一片寂静，只有电脑中心还亮着灯光，灯火通明。秦风依旧坐在控制台前，神色凝重，眼神锐利，指尖飞快敲击键盘。他决定冒险入侵钢铁城的核心网络，获取钢铁城进攻酒店的完整总攻部署，为众人争取主动提前做好防御准备。秦风的指尖在键盘上快速翻飞，屏幕上的代码越来越复杂。钢铁城核心网络的防火墙被一层层破解，屏幕上逐渐浮现出钢铁城的总攻部署图与详细情报。我俯身凝视屏幕，清楚地看到。派遣30名精锐士兵，3辆重型机焊炮，20只被操控的成年兵兽，计划在3天后对酒店发起总攻，彻底摧毁酒店，夺取地热资源与耐寒作物种子，同时抓捕陆晨、叶瑶等从钢铁城叛逃的人。我惊讶于钢铁城的情报能力，他们居然在有声波干扰系统和一座山做旅馆掩体的情况下找到这里。看来赵烈这个城主是个有头脑的暴君，而顾野似乎对这一切并不惊讶，他一面辅助秦风，一面对我解释说，钢铁城拥有的大陆电子地图非常清晰，旅店所在的地方原来只是一处破败的山庄，但现在这一片建筑突然从地图上消失，凭空多了一座山，这大概就是钢铁城锁定这里的理由。秦风成功获取总攻部署后，立刻断开与钢铁城核心网络的连接，
防止被钢铁城反追踪。随后将总攻部署图复制下来，投射到大屏幕上，供众人查看。陆晨立刻走上前，俯身凝视部署图，指尖在图上轻轻点画，梳理着敌方的进攻路线、战术布局与兵力分布，眉头紧紧蹙起，随后抬手对着众人比划，分析敌方的优势与弱点。敌方的优势是兵力充足、武器先进，弱点是兵兽依赖芯片控制，重型机寒炮依赖能源供给，且士兵的灵活性不足。我召集众人来到电脑中心，大屏幕上投射着钢铁城的总攻部署图，众人围拢在屏幕前，目光紧盯着图上的内容，神色都十分凝重。陆晨抬手对着众人逐一比划，重新布置战斗阵型，明确每个人的职责。第一层防御由阿尔纳带现有的兵兽负责，阿尔纳指挥兵兽幼崽在酒店外围潜伏，牵制敌方的兵兽部队，利用兵兽之间的羁绊，干扰敌方兵兽的运作。第二层防御由夏之的机械陷阱与苏炳的重型声波武器负责，夏之在敌方进攻路线上布置大量机械陷阱，苏炳操控重型声波武器，启动声波屏障，阻挡钢铁城士兵冲锋。第三层防御由我和陆晨负责，坚守酒店大门穿戴强化后的外骨骼，与突破防线的士兵展开近身格斗，阻止敌方进入酒店。秦风负责网络干扰，全程干扰钢铁城的通讯与重型机寒炮。兵兽芯片的控制信号随时瘫痪敌方武器。顾野负责监控与情报传递，利用酒店的监控系统实时掌握敌方动向，及时将情报传递给众人。温瑜与月瑶留在酒店内负责医疗与食物保障，温瑜在临时战地医疗点救治受伤的众人，月瑶则留在培育棚内加快高产作物的培育，确保众人有充足的食物供给。系统弹出任务提示：主线任务触发，抵挡钢铁城攻击。任务奖励：解锁旅馆最强防御系统。3天时间转瞬即逝，总攻的日子如期而至。这天清晨，暴风雪愈发猛烈，寒风呼啸，雪花漫天飞舞，天地间一片白茫茫，能见度不足10米。酒店外围的声波围栏突然响起刺耳的警报声，红色警示灯疯狂闪烁，预示着钢铁城部队已经抵达。漫天风雪中，钢铁城的部队正朝着酒店的方向逼近，气势汹汹。3辆重型机寒炮车行驶在最前方，炮口对准酒店车身，覆盖着厚厚的冰层。200只被操控的成年兵兽紧随其后，嘶吼着，眼神凶狠，浑身散发着冰冷的杀气。300名钢铁城士兵穿戴着重型外骨骼，手持冰晶枪，整齐列队朝着酒店大门冲锋。一个穿戴着重型外骨骼、神色冷酷、眼神锐利，正抬手指挥部队进攻，这个人正是李然。陆晨在监控中捕捉到这个身影，告诉大家，钢铁城的副官李然亲自来了，大家一定不能掉以轻心。李然抬手做出攻击的手势，秦风的干扰来得十分及时，炮弹带着刺耳的呼啸声砸向山体。我看了心经，如果没有系统提供的山体，凭我和顾野搭建起来的石墙，是绝对抵抗不了极寒炮的。不过极寒炮只有机会发射一发，后面秦风的干扰到的及时，炮车失灵。李然命令士兵带领兵兽向前冲锋，兵兽在声波围栏的开启之下逐渐全部碎掉。士兵们在重型外骨骼的干扰下并没有马上晕倒，但是行动也受到了极大影响。李然显然没有预料到旅店的防御如此之强。短暂的慌乱之后，李然命令士兵们先停止前进，开始用手中的激光枪无差别扫射，试图打破声波围栏的屏障。阿尔纳带着兵兽幼崽们灵活地在士兵中间展开杀戮。我和陆晨提起苏炳为我们改装的轻型机寒炮，为阿尔纳或兵兽幼崽们掩护。眨眼之间，士兵们倒下不少，而幼崽由于体型还小，几个回合下来也受了伤。我和陆晨开启携带式声波装置，一面开火，一面靠近钢铁城大部队。此时的士兵们已经倒下了大半，重型机寒炮不能使用的情况下，钢铁城方面与我们火力差距太大，李然只好下令撤退。顾野在破解情报的时候发现了更深层的秘密，让我们想办法截停一辆炮车。我和陆晨假装穷追不舍，追逐中李然怕被我们俘虏，只好丢弃其中一辆，带着其余2辆车撤退。站在这巨大的炮车跟前，我有些震惊。这辆被截停的车说是车，体量像是一座2层楼的小房子。我让陆晨在外面警戒，自己进去检查，意外发现车上有个奄奄一息的工人。我把炮车的内景图传送给苏炳，带着老者就下了车回到旅馆。此时我收到系统消息，任务救治老陈，任务奖励升级地热系统。我们将老者带回酒店，交给温瑜救治。温瑜立刻对老者进行救治，清理伤口，注射药剂，补充营养剂。老者起身对我表示感谢，并告诉我一个令人震惊的消息，也是钢铁城的最高机密，那就是冰兽流浪者这些事情的背后，表面上是为了维持钢铁城的资源稳定供给，维持常住人口，实际上是照例用这些生物能源来进行核心熔炉的实验。那些冰原上游荡的野生冰兽和成批消失的流浪者都被成为试验品，做了熔炉的燃料。老陈是个锅炉工，擅长大型机械的检修，也是熔炉核心建造的一员。我把老陈的话转述给陆晨和顾野，他们表示并不知道这件事，同时也十分震惊。老陈带来的消息足够震撼。这时顾野表示，钢铁城已经在大陆上占据最多的资源和最高的武力值，讲不通建造这个熔炉的用意在哪里。陆晨则说，当前钢铁城所在的地方需要从各个地方获取能源进行储备，极寒状态下能源消耗也很迅速，而这个核心熔炉能够源源不断的把生物能转换成通用能源进行储备。
相对于其他势力来说，掌握了这个核心优势，就等于拥有了无尽的能源。但是这个能源提供方式太过残忍。苏炳不知道想起了什么，表情十分沉痛。接着苏炳向大家宣布了这次交锋，声波围栏并没有开启最高防御，因为在最高防御全方位开启的情况下，围栏范围内的地方电子系统都将失灵，而这次显然是我们没有开发到围栏的全部功效，大家得到了鼓舞。这时候阿尔内建议把与钢铁城正面交锋的事情传达到救助站，多多吸引流浪者，从中选拔人才。而阿尔纳自己也需要扩大兵兽大军，他需要更多的驯兽人。我表示同意，于是我让阿尔纳前去传递消息。而此时我收到了系统任务提示，任务老陈入驻，任务奖励获得地热能源转换站。老陈说钢铁城熔炉核心的弱点也是它的特点，那就是依赖特定能源供给，一旦切断供给，核心将瘫痪，故也与秦风联手寻找钢铁城能源供给的线索。换句话说，只要切断钢铁城生物能源的来源，熔炉核心就无法运转，但这是不可能的。赵烈作为钢铁城的城主，如果城外的流浪者和兵兽无法获取，难保他不会降手伸向钢铁城的居民，所以只有一个办法，我说那就是打败钢铁城，推翻赵烈，彻底消灭熔炉核心计划。大家觉得我说的对，而眼下我需要做的是在老陈的帮助下改造升级旅馆的地热系统。我邀请老陈加入，请老陈帮忙改造地热管道，并请他管理即将解锁的地热能源转换站。老陈欣然答应。我收到了任务奖励，带老陈去能源转换站看过之后，老陈表示一定会负责好这里，让这里成为酒馆运营的能源中心。改造工程开始，苏炳和老陈配合，开始根据新的地热系统需求升级旅馆管道。夏之则与陆晨在讨论一种军事外骨骼的改造，秦风则是指范飞在电脑中心运用超级电脑的能力，几乎将赵烈指挥中心的资料搬空。顾野和秦风截获了钢铁城的军报，说赵烈命令李然暂停攻击。你们一直认为这是赵烈在重新对旅馆的实力进行评估，下一波的猛攻应该会很快到来。还好地热管道和地热能源转换装置已经部署完毕，这时候旅馆已经从救助站集结了不少流浪者，希望能够加入下次对抗钢铁城的战斗。苏炳和夏之加紧生产了一批外骨骼，并对一些流浪者自有的外骨骼进行了改造。这些流浪者陆陆续续在酒店外围搭建了临时营地，以便于在钢铁城下次攻击到来时能够及时提供援助。陆晨制定了新的作战计划，陆晨手持战术推演板，将临时能源站的地图与钢铁城临时营地的部署图同步投射到大屏幕上，抬手对着众人逐一比划，细化终极战术计划，明确每个人的职责，确保万无一失。突袭小队由我、阿尔纳、陆晨组成，负责突袭临时能源站，切断能源晶体的供给，瘫痪熔炉核心。陆晨负责指挥突袭行动，凭借着丰富的战斗经验，带领小队避开守卫，潜入能源站。阿尔纳指挥兵兽幼崽，牵制能源站的守卫与可能出现的兵兽，为小队争取时间。我负责破解能源晶体的供给开关，切断能源供给，同时掩护小队撤退。留守小队由苏炳、老陈、夏之组成，负责坚守酒店，抵御钢铁城的终极总攻。苏炳与老陈负责操控重型声波武器、地热陷阱等防御武器，启动所有防御装置，阻挡钢铁城士兵与兵兽冲锋，修复受损的防御工事。夏之负责操控无人机，实时监控钢铁城部队的动向，同时修复受损的机械陷阱，增设应急陷阱，防止敌方突破防线。支援小队由顾野、秦风、温与燕瑶组成，负责支援突袭小队与留守小队。顾野与秦风留在电脑中心，顾野负责监控临时能源站与钢铁城临时营地的动向，实时传递情报，为突袭小队指引路线。秦风负责全程启动网络干扰钢铁城的通讯，重型机焊炮与兵兽芯片的控制信号，掩护突袭小队的行动，同时协助顾野传递情报。温玉留在临时战地医疗点，救治受伤的众人，无论是突袭小队还是留守小队的伤员，都要及时救治，确保众人的战斗力。叶瑶留在培育棚内，保护高产作物种子，同时快速采摘成熟的作物，储存备用，确保众人有充足的食物供给。众人纷纷点头，示意明白自己的职责，眼中满是坚定。他们都清楚，这是一场决定命运的战斗，要么彻底击退钢铁城，守护好酒店这个避风港，要么被钢铁城摧毁，成为赵烈野心的牺牲品。没有第三种选择。总攻来得比预想中更快，钢铁城的战机划破灰蒙蒙的天空，重型机焊炮的轰鸣声震得地面微微颤抖，密集的炮火瞬间倾泻在旅馆围墙上，墙体应声开裂，碎石飞溅。赵烈身着黑色战甲，站在指挥车上面，无表情地注视着战场。身后的钢铁城士兵列着整齐的方阵，兵兽部队嘶吼着紧随其后，朝着旅馆发起冲锋。我抬手示意众人进入战斗状态，秦风率先冲进电脑中心，食指在键盘上飞速敲击，网络干扰信号瞬间启动，钢铁城的重型武器瞄准系统出现紊乱，部分炮火偏离目标。通讯频道里也响起刺耳的杂音，赵烈与前线士兵的联络被暂时切断。苏炳与老陈迅速登上旅馆楼顶的防御台，启动早已调试完毕的熔炉核心干扰装置，一道无形的波纹扩散开来，远处钢铁城方向传来细微的异响，熔炉核心的运转节奏被打乱。两人紧接着操控重型声波武器，
声波冲击着冲锋的兵兽，几只体型较小的兵兽瞬间倒地抽搐，减缓了敌方冲锋的速度。陆晨手持战刀跃出围墙，身后跟着几名装备了外骨骼的流浪者，精准斩杀冲在最前面的钢铁城士兵。他身形灵活，不断变换站位，为身后的防御力量争取时间。阿尔纳站在旅馆大门前，双手结印，驯服的兵兽大军嘶吼着冲出，与敌方兵兽缠斗在一起。锋利的爪牙碰撞间，惨叫声、嘶吼声交织在一起。他眼神坚定，不断调整指令，牵制着越来越多的敌方兵兽。下肢躲在围墙内侧的隐蔽处，操控着数十架无人机，无人机搭载着小型炸弹，精准投向敌方密集的士兵群体，同时实时传递战场动向。发现围墙一处出现缺口后，他立刻启动周边的机械陷阱，尖刺破土而出，刺穿了几名试图从缺口冲入的士兵的脚掌。叶瑶则在培育棚与围墙之间来回穿梭，操控着培育成熟的防御植物，藤蔓迅速蔓延，缠绕住冲锋的兵兽。尖锐的荆棘划破兵兽的皮肤，为围墙防御增添了一道屏障。温瑜在临时医疗点忙碌着，几名受伤的流浪者被抬了进来，有的被兵兽抓伤，有的被炮火擦伤。他动作娴熟地清理伤口，包扎注射药剂，眼神专注，哪怕听到外面激烈的轰鸣声，也从未分心，始终坚守在岗位上，守护着众人的生命。顾野则留在电脑中心，紧盯着屏幕上的战场地图，结合秦风传递的情报，实时向我和陆晨传递敌方兵力调整的消息，指引众人避开敌方的进攻锋芒。激战持续了整整1个上午，双方伤亡惨重，旅馆围墙已经布满裂痕，多处出现缺口，钢铁城的进攻却丝毫没有减弱。赵烈见状，下令加大炮火力度，新一轮的轰击再次袭来。你握紧手中的武器，看着身边疲惫却依旧坚定的众人，心中明白，这场坚守必须撑到最后。炮火的轰击愈发猛烈，旅馆外山体一侧损毁严重，几名钢铁城士兵趁机冲入，被陆晨迅速斩杀。可更多的士兵和兵手源源不断地涌来。苏炳见状，咬牙扛起重型声波武器，朝着坍塌处轰击，暂时逼退了敌方士兵。但他也被炮火的余波震得嘴角一血。赵烈见久攻不下，终于亲自上阵。他身着的战甲防御力极强，刀枪不入，越过围墙，径直朝苏炳冲来。手中的战刃带着凛冽寒风，直指苏炳心口。苏炳侧身避开，站稳身形，与赵烈对峙在一起。他眼神冰冷，没有多余的话语，手中的武器再次对准赵烈，两人瞬间缠斗在一起。战甲碰撞的金属声刺耳难听。缠斗间，苏炳抓住空隙，大声揭露钢铁城的所有阴谋。多年来，赵烈故意放任兵兽繁殖，任由兵兽袭击流浪者，只为收集更多的生能。他牺牲无数流浪者的生命，喂养熔炉核心，只为巩固自己的权力。他秘密研发极寒武器，妄图凭借武力征服整个大陆，将所有人生都掌控在自己手中。赵烈被揭露阴谋，怒火中烧，攻势愈发狂暴。苏炳渐渐体力不支，被赵烈一脚踹倒在地。就在赵烈准备下杀手之际，我抓住战机，朝着身边的阿尔纳和陆晨递了个眼神。三人趁着战场混乱，避开敌方士兵的视线，突破敌方防线，朝着钢铁城能源供给节点快速奔去。顾野实时传递能源节点的守卫部署情报，秦风则加大网络干扰力度，彻底切断能源节点。赵烈指挥中心的联络，干扰守卫的通讯设备，同时破解能源节点的防御系统，为我们开辟通道。沿途的几名守卫被陆晨精准斩杀。阿尔纳操控兵兽幼崽牵制住远处的守卫，我则一路快速奔袭，顺利抵达能源供给节点核心区域。能源节点内，几块巨大的能源晶体散发着诡异的光芒，源源不断地为远处的熔炉核心输送能量。我立刻冲到控制台前，按照老陈之前告知的方法，结合秦风破解的密码，快速操作控制台，手指在按钮上飞速按压，启动能源切断程序。与此同时，赵烈察觉到能源供给异常，怒吼一声，想要摆脱苏炳，前往能源节点，却被苏炳死死缠住。陆晨和阿尔纳守住能源节点的入口，斩杀前来阻拦的守卫，确保我能够顺利完成操作。片刻后，控制台发出一声提示音，能源晶体的光芒瞬间熄灭，输送能源的管道停止运转。远处传来一声巨大爆炸声，熔炉核心彻底瘫痪。熔炉核心瘫痪的瞬间，钢铁城的所有重型武器全部失去动力，纷纷倒地。原本狂暴的兵兽部队失去控制，四处逃窜，有的甚至开始攻击钢铁城的士兵。钢铁城的士兵见状，瞬间陷入混乱，失去了战斗的勇气，纷纷放下武器投降。赵烈看着眼前的一切，面如死灰，被冲上来的苏炳制服。持续已久的激战，终于在这一刻彻底瓦解。熔炉核心瘫痪，赵烈被制服，加上赵烈熔炉核心的秘密被揭穿，被秦风通过钢铁城的新闻网络传遍了大陆。赵烈的统治土崩瓦解，钢铁城的议会已经罢免了赵烈。我神色平静，目光坚定地看着赵烈，缓缓开口，向这位钢铁城城主坦白了自己的身份。我是造物主派来的使者，降临极寒大陆，并非为了争夺势力、掌控权力，只为终结纷争，让漂泊的流浪者被操控的病兽都能拥有一处安身之所，让这片冰封的土地能有一丝生机。赵烈闻言，瞳孔骤缩，脸上露出难以置信的神情。他死死盯着我，眼神里满是怀疑和嘲讽，直言造物主早已消失在极寒大陆的传说中，从未有人见过真正的使者。他不信我的说辞，却也清楚此刻的钢铁城熔炉核心瘫痪，重型武器失效，早已没有了与我们抗衡的资本。继续僵持只会让钢铁城陷入绝境。旅馆大堂内，钢铁城派来的代表
和我以及我的朋友们围坐在一起，达成和平协议。温泉酒店及周边200公里区域成为极寒大陆的独立中立领域，享有完全自主管理权。钢铁城不得干涉该区域内的任何事务，不得随意闯入该区域挑起纷争。独立中立领域每月向钢铁城提供适量地热能源，用于钢铁城居民的取暖和基本运转。作为交换，钢铁城每月向独立领域提供足够的食物和药品，保障流浪者的基本生存。无论是钢铁城的士兵官员，还是其他势力的流浪者驯兽人，只要进入温泉酒店及周边中立区域，必须放下所有武器，禁止一切冲突，所有纷争均通过和平谈判的方式解决。赵烈和李然被押回钢铁城接受审判。旅馆内外响起了欢呼声。我站在酒店门口，望着远处钢铁城的方向，又看了看身边热闹而平和的景象，心中明白，这场和解不仅终结了双方的纷争，更在这片冰封的大陆上种下了和平与自由的种子。温泉酒店不再是单纯的避风港，不再是双方争斗的战场，已然成为了极寒大陆上象征着自由与和平的圣地，守护着每一个渴望生存、渴望和平的生命。在这片荒芜的冰封之地绽放出温暖的光芒。